香喷喷的大鸡排太好吃了。哦，糟老头子又在告私情。剩下的一块先藏起来，不能被媳妇发现了。果然没看错，先吃了再说吧。不能便宜了糟老头子，在他爱吃的藕盒里加点料，留点鸡排兜兜他。长眼心啊。媳妇儿，媳妇儿，来了。哎呀，天天洗个脸费劲。哎呀，送茶，玉米条来。你做点肉干嘛？我有藕盒。看把你吓的。那时候我不知道喝了吗？没我吃的快呢。嗯，这小半夜对胃才好。我信你个鬼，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你不吃我喝了吧？吃。嗯。差点忘了你挨呛。这啥呀这是啊。你慢慢吃吧，我吃饱了。叮叮叮。完了，芭比 Q 了。哇哦。糟老头子又在告私情。媳妇儿说了。来了。吃吧媳妇儿啊。哎老板，你吃饭了。哎呀，我也忘了，不吃东西，等吃完饭再吃啊。我信你个鬼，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像个法子把老公支走。老公，嗯，有了。打电话送楼下了，你看看他到了吧？来打电话问问。哎，到哪儿了？哦，行，好了，现场。哇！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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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长眼心啊！留点肥底逗一下老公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哎，你快媳妇儿，快上吧。我得快点吃完溜溜，不然被老公发现了。我吃饱了，西瓜也吃不下去了，你自己留着慢慢吃吧，吃完收拾完哈。行，好了，我上碗去了。好嘞，媳妇儿终于走了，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。哎呀这媳妇儿太气人，还好给我留了一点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怎么了？哎呀，完了！快拿过来！哎，有。你就等着吧。看你那嘚瑟样，
我说我说咱俩一半。拿来吧你！哎呦我的妈！牛肉太香了，先来一块尝尝。哦！再给媳妇加点料。吃饭也不叫我。哎呀，我想喊你了，你进来了，你看。哎呦！今天的老公很奇怪呀，舍得卖肉了。看你牛肉好吃，小光，嗯，我还没问你呢，你哪来的看牛肉啊？这你就不知道了。告诉大家一个薅羊毛的机会，现在拼多多上1元钱抢冠云平江牛肉，活动限量1000份，截至3月31号。活动链接我放在评论区了，快出。这还差不多，嗯，花1块钱买的这牛肉，你看，媳妇儿怎么不按套路出牌？叮叮叮！呀，你筷子掉了，老公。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呢。媳妇儿终于上钩了。到我开始表演了。我信你个鬼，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这样媳妇儿就不敢吃肉了吧？都是我的了。好吃吧，哥饼，今天牛肉绝了。媳妇儿又想用西瓜套路，留着吧，我猜不上当。你吃西瓜吧。我看你今天就吃西瓜吧。还是先吃点西瓜，等一等吧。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呢。